Hello friends, I'm Being from China. Welcome to my YouTube channel. Today is September 14th, 2024, the last working day before the Mid-Autumn Festival holiday in China. I will take the Fuxing high-speed train from Beijing back to Hefei, experiencing China's fastest train with a speed of 350 kilometers per hour. I will take the Beijing subway to Beijing South Station. Beijing South Station is one of China's largest and newest high-speed train stations. Let's take a look at its grandeur. Will there be a lot of people on the road tonight? Follow my camera. Let's take a look together. My English is not very good. Please forgive me. I have prepared English voice-over subtitles for everyone. You can automatically translate it into the language you need.我现在正在去坐14号线，14号线可以到达北京南站。现在是从1号线下来，在这个大望路这一站转14号线。现在是晚上7点20分左右，人不算很多。这有点出乎我的意料，原本我以为今天晚上有很多人会出行，因为中秋假期只有3天时间，可能大家都不想折腾。到了北京南站，现在去火车站。人还是比较少的，出行的人还是比较少的。
这边开始安检了，安检都没有堵起来，那说明人真的很少。正常来说，像这种节假日出行的人会比较多，安检的地方是人满为患的。但是这个地方安检比较宽松，人员很少。安检完毕之后，我们就上2楼候车大厅。北京南站是很新的一个高铁站，投入使用也没有多长时间。现在看好像人流量慢慢上来了。还要再上一层才能到达这个候车厅。这个门是直接就是那种小汽车的士过来的。北京南站其实它原来也是有站的，就是说重新启用的话，时间不久，应该是在2009年吧，2009年还是2008年。这个车站总共主体有5层高，包括这个候车大厅，然后站台、轨道层，以及这个换乘大厅，还有这个地铁线路啊。经过北京南站的地铁线是4号线和14号线。这个候车厅是很宽敞的，可以同时容纳大量的旅客一起候车，而且这个里面的这些什么餐饮啊都很齐全。看这个节奏，大家都很惬意啊，不是很匆忙的感觉。看来都没有去出行，因为假期很短。这里看着这个候车大厅确实很大。正常来说，北京南站在节假日期间，它的日均客流一般能够达到数十万吧。但今天好像人比较少。
在这个不同的检票口之间的空间还是挺大的，可以排很长的队伍。整个大厅大概安排了5000多个座位，加上这些空地，大概可以容纳上万名这个旅客同时候车。可以看到这里已经排起了队伍了。今天他不就是上赶上送我，我又跟他提了说这边队伍很长了，在候车准备检票上车了。这个大厅里面提供了很多的这个服务台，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都可以在这边向工作人员进行一个询问。好像这个服务台还有免费的电话可以去打，就是说给一些客户、给一些旅客应急用的，打免费的电话。大部分检票口已经开始检票了，人员都排起队伍了。我们一会去这个检票口的背后看看，这一块候车的旅客比较多。我们去那个检票口的后面看看，那边有很多的这些餐饮店。这里有一家味千拉面，跟那个下面的那个地铁大厅里面的也有一家这个味千拉面。我原来在那个底下的那家吃过。这边是商务座的候车区，商务座的旅客都有专人进行一个对接。服务还是比较好的。吃饭的人也不多。这里还有一家庆丰包子铺。这里是人工售票处，就是说我们现在绝大部分都是从网上购票。人工售票处的这个功能一般就是帮助旅客解决一些特别的问题。
这边的餐饮店还蛮多的，这里有这个中餐，也有超市，前面还有一家肯德基。整个逛下来，这个北京南站确实很大，而且配套都很齐全。啊，这里还有一些服装店，还有一些北京特产店，就是卖这个北京当地的一些特色产品的专卖店。这里还有一家星巴克咖啡，前面是吉野家，吃这个日式的快餐的。总之这边选择还是蛮多的。哇，从这个角度看，这个候车大厅比较宏伟。前面留下。这边都是旅客候车区。整个装修还是比较新的，因为这个吞吐量这么大的高铁站，每天的人都非常大，所以这些基础设施是很容易被损耗的。但是能够一直看着都很新的话，确实不容易。这个是商务座的旅客，刚刚那个有一个高姐，就是高铁上的专职人员，给他提供专职对接的服务。这边是另一个进站口。这些大屏幕上都是中英文显示，方便来中国旅游的外国人查看。好，准备检票进站上车了。注意脚下安全，文明乘坐电梯，请您不要站好，注意脚下安全。中国的高铁确实很方便。
北京南站是一个专门的高铁站，只停靠高铁。两边都是复兴号高铁，最高时速达到350公里。这一趟从北京南到合肥南的高铁列车大概需要3个小时半的时间，就可以到达合肥，全长是1000多公里。人很少啊，大家都上车了，已经都坐得整整齐齐了。距离列车发车还有8分钟左右。我也准备上车吧，没什么人了。这是餐车，提供一些食品的。餐车在几车厢啊？这就是餐车。要接水吗？接水去那边。啊，接水。这边，咱们这儿没有座的那个。没有座。啊。接水在这边。我知道。高铁和动车上都是一排，总共是坐5个座位，一边是2个座位，一边是3个座位。不要在列车任何区域。这边列车连接处的这个都是实木的装修，看起来还比较高档。使用大部分电器，请用开水，不要接合，尽量避免使用密闭食品，请勿脱鞋躺卧，将脚踩在前排座椅靠背或车厢地毯上。这里是餐车，又一个餐车，提供一些快餐食品的。不要将包括卫生纸、扔弃电器，不要将沉重的东西放在这个是什么？座椅背后的小桌板上，或途中趴在上面休息，以免损坏设备。无需帮助为第2组，2组列车在车厢内是互不相通的，请您再次核对票面信息，对号入座。基本上都坐满了，没有一个空位。本次列车的旅客，请及时下车，以免给您的出行带来不便。大家都是大包小包的行李。啊，这里有一个服务台，是工作人员工作的地方。这个是接开水的，以及洗手台。过道都比较狭窄呀，所以大家还是坐在自己位置上。
这是一个坐便的马桶卫生间。好，我们继续往前面的车厢走走看看。好，又走到了一个餐车这里。麻烦弄一下。今天的这趟列车其实它是由2个列车拼接起来的，它中间是断开的，就是说前面这一节车厢跟后面这一节车厢，它中间是不通的，所以一定要就是大家可能在坐高铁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种情况，有可能它这趟高铁是由2个这个动车组给它拼起来的，中间是不通的，所以说你如果是找错了自己的车厢的话，你中间想走过去是走不了的，走不过去的。这里是一个比较宽敞的卫生间，适合残障人士来这边用卫生间的，很宽敞。请您不要在卫生间内吸烟 Please no smoking the bathroom。这边还有一个婴儿护理的这么一个平台。洗手盆，这个是也是个卫生间，这是个蹲式的卫生间，蹲式卫生间。这是空调柜、电器柜，都是实木的外观，看起来比较高档。这个是一个放行李的行李架。这里怎么空着呢？这节车厢肯定人比较少啊。好，列车上的工作人员准备来卖这些小食品了。我也泡一碗泡面吃。泡面是中国人坐火车的最佳食品。现在已经是晚上10点23分了，下一站就是终点站合肥南站了。我们是7点左右出发的。可以看到现在的时速是307公里，已经开始慢慢的降速了，距离终点站不远了。好，我现在在这个车门口排队准备下车了，马上就要到达终点站合肥南站了。大家都开始在这里排队了。可
可以感到现在列车已经没有那么快了，行驶的比较缓慢了，在缓慢的降速了。好，列车已经到达下车，合肥，已经到达合肥南站。正好停在这个出站口这边。现在是晚上11点半，已经比较晚了，大家都比较着急出站，然后回家休息。这个位置比较好，停的比较好，正好停在这个出站口旁边，可以直接下去了。这里就是合肥南站的地下出站口。一样的，我们刷身份证就可以直接出站了。现在已经是晚上11点36分了，已经很晚了，马上就要到凌晨了。然后这边的旅客还是挺多的，说明今天还是确实比较特别，因为毕竟是这个中秋小长假。好，我准备坐地铁回家。在这个合肥南站的地下出站口这边直通合肥地铁4号线以及1号线，可以直接在这里坐地铁，交通也是比较方便的。合肥南站也是安徽这个新投入使用的高铁站之一，好像是在2015年投入使用的。我现在已经到达了地下2层的地铁口的这个进站口，准备去坐地铁。从北京到合肥南坐这个复兴号高铁，这趟花费是517元，全程大概3个半小时，总旅程有1100多公里，还是非常高效的。1000多公里只花了3个多小时就完成了。时速350是目前中国高铁的最高控制速度。好，我准备进这个合肥南站的地铁了，乘坐地铁回家。合肥也是中国最近几年新兴的一座城市，发展速度比较快。整体来说，目前它已经是在整个中国城市里面算是比较发展比较快和有这个产业分工的，就是产业布局比较有前瞻性的一个城市。自然学睡
好，我已经进站了。这边一些便利店还没有关门。好，今天我们的视频就先录到这里吧，我也要赶紧赶回家了。好，朋友们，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麻烦你给我点赞、订阅，谢谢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本次列车开往兴隆港方向，下一站。